地球的人们，晚上好。今天是2024年4月1日，以下是影响地球未来作为一个星球文明的当前银河事件的发展情况。我很高兴欢迎您收看这第24集的星域新闻。本周我们将回顾地球、月球、月球、月球，但我们也会报道来自猎户座核的新闻。在2024年3月17日发生了一个新的事件，影响了地球、月球和银河联邦世界的发展。来自 XELK 站的银河联邦世界高级指挥官 Forer Aridon 告诉我们更多。Forer Aridon 在2024年3月17日报告说，在月球船的中央核心中最近检索的17个舱中，有3个启动并开始交流。所有地球月球设施都在接收到数学编码信号。包括地球专家和银河联邦世界的通信工程师在内的月球上的所有地球联盟通信工程师开始了解码的过程。接下来的日子里将会是一个非常激动人心的挑战。Aridon 请求星际联盟帮助理解编码信号。上一年负责接收和检索新发现的舱的银河联盟通信工程师是 IKA 和奥龙科学家 J. Asher 于3月20日抵达月球，并于3月27日与地球联盟通信工程师会面。奥龙科学家 Jot 的报告摘录被翻译成英文，并被发送给我，后来收到了来自 Allen 科学家 CEO 的额外信息。月球船的17名机组人员并没有都与核心意识进行过接口，只有其中4人这样做了。其中3人开始与所有船的度量通信系统进行接口，这是唯一能够接收这种打包结构化语言的设备。信息以加密方式到达，以便度量设备可以整合它。缺失的是一个编码转录器，舱内的生物可能认为我们能够找到编码转录器在意识界面中。然而，我们最近对这些舱的研究清楚地表明，没有人类有与他们接口的 DNA。答案是意识。对于地球联盟人员来说，理解如何与意识进行接口一直是一个挑战，所以科学官 Shiro 我已经能够帮助。这些信息嵌入在纵向载波上运输的时间声波胶囊中。由四个启动的舱中的三个发射的信号按照三个序列，每个舱每5个地球分钟间隔一次，并由所有在月球船上运行的各种类型的度量设备记录，因为它是他们的自然通信范围的一部分。Allen 科学家 Sher IKA 能够与这三个脉冲信号接口，并翻译出这些消息。这些消息包括三系列不同的技术蓝图、数学科学方程，以及一条面向 Terence 的消息。时间声波胶囊是我们在 Allen 中称之为数据弹，它们可以通过载波传输或嵌入到晶体中，如晶弹、石英尖端或晶片中。我们在日常交流中使用数据弹，就像许多先进种族一样。考虑到我们在这个宇宙中所探索的一切，还考虑到所有进化水平上的生命形式，这种类型的语言是最普遍的，并且超越了所有口头语言形式。这不是源头的原始语言，但它是它的第一个进化过程。载波可以是电子脑波、电磁 PSE、纵向 Scala 波、无线电波或频率波。许多媒介可以携带数据弹，就像我们读取加密在晶体载体中的信息一样。在与意识进行接口时，对 Scala 波上携带的数据弹进行解密会发生。以读取编码在晶体设备中的信息，则需要 DNA 接口来激发设备的 P 电形态键。但当相同信息由 Scala 波携带时，不需要 DNA 接口，信息直接在接收者的思维中解压缩。这些数据弹是时间胶囊，其中的时间扭曲允许大量信息被存储。接收者将以实时方式读取解压缩的信息，但如果主体处于线性时间中，只会经过一秒钟。Terra 卫星船 Luna 上的舱内生物就是以这种方式进行通信的。重要的是要注意，这些舱内不携带物理生物体。但是，这些舱内的存在拥有一种等离子意识，等离子意识在自然状态下不需要生物化身，它们在没有生物化身的情况下存在。月球舱中的这种生命形式不是来自这个宇宙的，因为它们在这个宇宙的时间贪婪中不存在。当它们的时间与我们的时间融合时，我们肯定会更多地了解它们。
在 Terran 联盟正在处理的技术信息中，有一条来自这种文化对地球人的信息。这里是时间已经到来，地球人激活行星变频新起点时间已经到来，我们七个星系的人回来了，被生命的雪松所宣扬，我们是一个穿越宇宙的一个，我们是一个。时间已经到来，当地球人打破幻觉时，黑暗的附加物已被移除，地球已准备就绪，地球人必须激活，他们现在必须明白他们是谁，创造是什么，空间是什么，时间是什么，他们是谁，我们是谁，一切将再次成为一个，一个是自由，一个是终极的进化水平，回到源头中心点，在你的细胞结构内部 DNA 中。Aero Connor ANX 报告称，对 M45 星云眼或中央漩涡周围区域的探索已经得出结论，将在不久的将来完成清理由星云遗留下的大量超级结构，这些超级结构建在空间中并隐藏在星云中。星云的凝视包括太空港和以前的阿尔克隆育种场。位于前开拜立方体附近的中央眼现在已经解锁稳定并对过境开放。目前对这个特定的漩涡的使用受到严格监管，因为它连接到虚空，并且是通往其他宇宙的捷径。Sealer ANX 还报告说，对抗萨尔帝国和银河联盟的银河战争正在奥莱恩地区附近激烈进行。当然，一艘来自克拉星系的 Morrow Freer 在奥莱恩中立区域之一被一支逃脱了附近战区的流氓追求者小队拦截并摧毁。Morrow 是一个主张和平的贸易文化，受到银河联邦世界的保护。因为克拉星系也是 Anak 帝国受保护文化之一，与之有贸易协议。阿努皇帝已派遣额外的舰队保护奥莱恩中立区域的边界。Sealer ANX 声明，整个 C 卡尔帝国都被联盟的力量压倒。但许多小型的流氓小队正在自由漫游，尽可能造成最大的破坏，以在轮胎和屁坍塌之前造成伤害，这些都是我们不容小觑的威胁。在广袤的太空中，由3到4艘小船组成的快速小分队很容易被中和，但它们很难被探测到。随着变化的到来，抵抗也随之而来，无论是黑暗还是光明，这是宇宙的自然法则。所以我们有机会收到了2份报告，这些报告已经被翻译成英文并传给我。我没有直接与这两位星际联盟科学家 Dawn 和 Alan 联系过，但我收到了他们的报告。我能评论的是，我完全理解银河联盟不愿意公开向公众提供所有详细的数学公式和技术蓝图的立场，因为深层国家目前仍然掌握着一些权力。他们正在像塞卡尔帝国一样崩溃，如上所下，有趣的是，这并不完全适用于宇宙的法则，但他们仍然在某种程度上掌握着事物，并且他们可以利用这些信息做坏事。所以他们暂时保留了月球上的信息，并将在稍后的时候提供给公众。他们想要确保这将是安全的。但除此之外，我觉得这个神秘文化的信息很有趣，这可能暗示了著名的建造者 Mr. 是谁。这条信息很有趣，因为月球船驱动机制中的核心意识现在正在觉醒。机组人员在一年前有了一点觉醒，这条信息是关于现在是地球转变频率的时候。这非常有趣，因为一切都在觉醒，同时我们也收到了关于方舟的信息，这非常有趣。我认为这是一条个人信息，也适用于每个人。谈到月球，我想提一下，下周，在一个星期后，地球上某些地方将会发生日全食，是月球的轨道线上的某些地方。有很多关于这件事的热闹，网络上有很多人想要引起关注或赚钱，利用这个机会提出叙事，我们就称之为叙事吧，给人一种中世纪预言的感觉，等等。其实，日全食是一种自然的天文现象，没有必要担心。它一直都在发生，将来也会继续发生。这很容易计算，不是预言，我们知道下一次日食将会在哪一刻准确发生。所以没有必要大惊小怪，你知道，有很多人在谈论地球上发生的奇怪事件，甚至试图宣传永恒太阳闪耀。我想，我们开始对这个太阳闪耀的故事感到厌倦了，让我们继续前进吧。一
些人谈论这种自然现象会激活人们，但事实并非如此。个人的意识和对我们是谁的认识是一个个人的过程，是渐进的，每个人的步伐都是不同的，所以不能有像这样的大规模激活或大规模觉醒。这是一个缓慢的渐进过程，随着地球和星系逐渐进入更高频率，因为我们已经进入了这个银河系中更高频率的区域。我们围绕银河中心的轨道实际上是一个双中心，所以没有必要害怕任何事情。我认为人类已经度过了中世纪，这只是一种分心，所以我建议你保持高频率和高振动，继续过你的生活。如果你想看日全食，戴上太阳镜，不要直接看，遵循通常的指示。在魔法的一面，我们不应该忽视并牢记，为黑暗势力工作的黑暗魔法师们总是在太阳光照射时施法更容易，但当太阳在地球的另一侧时，夜间的太阳甚至更少闪耀，所以你知道重力会发生，这是自然规律，引力会作用于液体，你可以感觉到身体里的东西，但这是自然的，不值得担心。我建议停止听所有这些胡言乱语。关于这次日食，互联网上充斥着胡说八道，所以我认为是时候我们成熟起来，继续前进，摆脱这些中世纪的末日叙事，我们需要坦诚地向前迈进，人类需要这样做。第三个，我想要在这份报告中添加的话题是关于猎户座区域和来自 Sealer ANX 的报告。两件事，战争是一个正常的过程，源头是双重的，源头是一个存在于一切被创造物的细胞核中，但源头也是双重的，意味着不是性别的双重动态，双重创造性和破坏性，这是一个整体的部分，这就是源头的本质，从一个中存在着两个，就像阴阳一样。想想这个，战争是宇宙进化过程的一部分，它需要挑战生命体的潜力。如果没有挑战，就没有进化，我们就学不到如何变得更好，我们也不会发现自己。战争是我们的自然过程，我们都是其中的参与者。关于这件由 Sealer ANX 报告的不幸事件是，一艘 MPLEU 货船被一支小队的 Sekar 摧毁在一个中立区域，这是一种挑衅，是一种煽动，是在挑衅 Sar 绝望，他们总是绝望地试图吸收其他种族，比如克林贡人，克林贡人会在战斗中光荣地死去等等。这就是他们，他们绝望了，他们只是在自杀式的行动，试图造成尽可能多的伤害。就像 Sealer ANX 所说的，在这些中立区域上，每个行星系统都有一个中立区域的区域，这意味着如果你以和平的方式进入这个区域，那没问题，但如果你以攻击性的举动进入，你就会触犯战争。在星系的区域中，战争发生在非中立区域，我们可以称之为对抗区或战区。战争永远不会发生在中立区，如果发生了，那意味着这个星系被攻击了，然后就会有侵犯行为。当然，如果当你接管一个星系时，如果这个星系的舰队要与另一个外来舰队在他们的中立区之外进行战斗，那就是他们之间的事情，但如果他们在中立区内作战，那么银河联邦或者保护这个星系的其他组织就会介入，这就很有帮助了。我希望这有助于你更好的理解。不幸的是，战争确实是一件可怕的事情。我自己在我所有的化身中经历了很多战争，我不得不说，这是可怕的，你不想经历这一切，但最后它教会我们了我们的力量和我们的弱点，并使我们成为更强大的个体，更智慧的意识，然后我们可以教导他人，因为记住一件事，你学到的每一件事都有责任传授给别人，这也是进化的一部分。我们下周再见，在下一期的星际新闻中见。